他强任他强，清风佛山岗。朗诵金庸小说里武功秘籍，这2句就是台大校长当选人管中闵对于教育部长潘文忠辞职脸书点评，行政长赖清德当场说文解字。他狠任他狠，明月照大将，啊，因为你再狠，你也没有办法一刀把大江的水一分为二。不是假会，而是真的有研究。赖清德不但立刻拆招，还跟管中闵隔空比武。回他的就是用第3句来回他前面2句，啊，他自狠来，他自恶，我自一口真气足。14个字神回应，赖清德很得意，因为这是管中闵引用的2段《九阳真经》，下一段堪称最高境界。没有解释啊，没有解释。这九阳真经只能够意会，无法言传。大家都是武功练习武功的非常好的这个人才。舌战管中闵意外让赖清德金庸迷身份曝光。不过回到正经事，新任教育部长人选还是个谜。新任的部长他上来之后我相信他应该会很快的解决这个问题。赖清德花脸型一下子有阁员下台，一下子变比武大会，就算进了深山，耳根子也不得清净。315黄德峰、张慧琪花莲报道。